来看一下这个细犬，这细犬咋卖的？咋卖的细犬？咋卖的？这个啊4张，几张4张， ？4张。可不贵哈。你看小脸，你看都卖300行吗？300，你看下边这个行吗？这个300。哦，纯白的，不是纯白的。不是纯白的，这个给你300。打疫苗了呗？能瘦2针疫苗，这狗哪有胖的呀？胖了跑不起来，知道吧？哎呀，你牙大吧？2针疫苗，几个月了？这个有2个月。便宜点，便宜点。能便宜瘦？给你让60块钱。你别看瘦，一包都是肌肉。这是纯种的哈，它这个前胸比较宽，然后后腰这里比较细，越大越好看，跑步特别厉害啊。这叫黄梨花的哈，黄虎斑梨花，400，还能少吧？你把最少多少钱？让20块钱算了吧，能让200不？哎呦，那个360。360。今天来的地方是啥？行，有要的我再过来吧，我看一下。这细犬啊，看看这边，金冕，睡觉嘞，眼睛都是双蓝眼的哈。这是啥价的？啊？啥价的？900块钱。几百？900块钱啊，母的哈。唯一的缺陷就是这里是白耳朵，还属于3头大尾巴吧。整体还是不错的哈。900块钱，疫苗打几针了？3针起的。疫苗是做齐了哈，就这里有一点点白毛，这里还有几根，这都没事，这都不是事。对，有点稍微夹尾巴。还能少呗这个？咱说实话，皮样也不是太好，就除了它那个眼睛还行，蓝眼睛的不错啊。最少多少钱，大哥？最少让你50块钱吧，850块钱。这是你德牧吧？德牧这几个月了？这都3个月了。3个月了，来换一下，过来。不用走了。哟，确实啊，个头挺大了啊。这是多少钱了？这1000。1000块钱啊！哎呦，你看皮啊，没有扒蹄吧？没扒蹄，尾巴也比较长啊。这是赛级德牧，短毛的公背哈，纯赛级德牧哈。这样德牧能600能拿呗？哈哈，都笑了哈。有2个月的也买不着。2个月的也买不来哈。那疫苗多少钱了？最少多少钱呢？德牧？最少让你100块钱，900块钱。900块钱，公的母的？公的哈，品相只能说是一般化哈。还有一个陨石边牧，行，有要的再过来看看。再看看这边啊，这边是腊肠，这是京马。京马现在可贵喽，我都买不起了。多少钱一条？1600。哎呦，确实贵。人家比熊、波门、泰迪都便宜，这个还阴涨钱，咋回事？这今年还掉一点。掉了一点，我知道。我给大家解释一下，我这个。它能那个和韩系，懂了吧？大家？这叫万能狗，它和比熊在一起，那生出来的宝宝就叫韩系了。它和泰迪在一起生的宝宝也叫韩系。它和马尔济斯生的小狗狗也称为韩系。所以说这个京巴犬就是越来越贵啊。西施也可以，对，西施和它生出来的小宝宝也是韩系的，嘴巴特别短，可好看了。所以说这个京巴犬比较贵哈，那最少多少钱啊？这个？啊，你说个卖价呀？要公的能便宜一点，母的就贵一点。母的多少钱？母的就是1600。母的不降价是吧？公的可以便宜。公的便宜几百？公的就是1张票，说到底。便宜100。对。这里面有公的吗？有，2公2母。这个是公的哈，看看这京巴犬，现在好多人都抢着买这个东西啊。好嘞。咱了解一下价格哈，有需要的咱过来哈。小京巴犬就1个母的，2个公的哈。俩母，2个母的哈，2个母的哈。母的贵啊，咱再上这边来看看啊。哎呦，天太热了啊，这边还有个比熊嘞。哎呦，几百这个
380，这个还行了，这真不贵了，这个为啥说不贵了吧？它这个腿比较短，你看了吗？我这样拿着，你看腿比较短，头比较大，毛两块厚了，一抓你看，380块钱，是个公的哈，还能再少吗？能，最少多少钱？260行不？这都给你点钱。你看这个勒痕，你看行吗？260。打疫苗了吗？打一针了啊！哎呦，这小尾巴这里啊还脱毛了啊，稍微有一点点皮肤病了，看到了吧？毛量挺厚的哈，这个要长大了之后，哎那这个毛量还大，嘴巴还短，眼睛再一修一下啊就好看了啊。这个可能是个潜力股，他说的是最少360了啊，估计350差不多能拿，确实捡漏，这比熊哪有低于500的，对不对？来关注一下吧，咱今天就到这里啊，还有卖好多狗狗的啊，咱都不过去了啊，简单看看吧，关注一下啊。